小伙伴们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大威德天天晨报，2024年12月25号周三，常春藤100专业 SET 培训，美国名校规划助力孩子晋级。松鸡山已经没有雪了，温哥华都会区创纪录的高温，气温甚至达到特别温暖的16摄氏度。加拿大环境部今天继续对都会区发出强降雨和大风警报，100毫米外加每小时90公里强风，够大家喝一壶的。高桂林市和枫树岭地区市政已经对当地居民发出停电警告，都会区局部洪水很有可能再次发生。温哥华市额外开放7个紧急避难所给街友们躲避暴风雨，来往温哥华岛的渡轮也趁机都歇了，可能要延续到明天的节礼日。加拿大广播电视和通讯管理部门要求外国网络流媒体公司付费的法规暂时被联邦上诉法院驳回。这些网络巨人包括 Netflix、Disney Plus、亚马逊、苹果等公司，被要求拿出在加拿大营业额的5%作为专门制作加拿大影视内容的基金。法庭希望再进一步听取双方的意见，在明年6月份做出最终裁决。据央视网报道，数据显示，截至11月末，中国5G 移动电话用户达10.02亿户，占移动电话用户的56%，5G 基站总数已达419.1万个。到2030年，中国数字经济的总量会达到80万亿元。社团简讯：我要上北岸春晚活动正在进行中，请联络王爽导演团队和北岸春晚剧组。蛇年北岸春晚将在2025年春节期间进行。常春藤100教育专业赛制培训，美国名校全程规划，助力您的孩子步入顶级名校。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